時光不說明日事，歲月回眸寄花開。當下靜心風光好，無語傷春悲秋哀。這是一首充滿禪意與生命哲理的七言絕句，核心思想在於勸人放下執念，活在當下，告別無謂的憂愁與感傷。以下詳細解釋這首詩的字面含義與深層意境，逐句釋義。時光不說明日事，含義時間從來不會提前預告明天會發生什麼事。哲理，未來充滿未知與變數，命運無法預測，因此不必為未來的未知而焦慮。歲月回眸寄花開，含義當我們默然回首過去的歲月，心中只需銘記那些如同花開般美好的瞬間。哲理，過去的遺憾與痛苦已經逝去，懂得過濾記憶，只留美好在心中，是一種豁達的心態。當下靜心風光好，含義只要此時此刻保持內心的純淨、安寧與空靈，眼前的風景自然就是最美好的。哲理，境由心造，當你心無雜念，不對抗過去，不擔憂未來，此時此刻的平凡生活就是最美的風光。無語傷春悲秋哀，含義不要再用言語或心情去抒發那些傷春悲秋的無謂哀傷了。哲理，季節更替，花開花落皆是自然規律，人生起伏亦是常態。與其沉溺於多愁善感，不如停止內耗。核心意境總結，這首詩用非常溫柔且堅定的筆觸，開出嚟一劑醫治現代人精神內耗的良方。對未來不預知憂慮，不說明日事；對過去只留存美好，回眸寄花開；對現在專注且知足，當下靜心風光好。對情緒告別多愁善感，無語傷春悲秋哀。整體讀來，結構嚴謹，轉折自然，從大自然與時間的宏觀規律，最終落腳到個人的心靈修行，是一首能讓人浮躁的心安靜下來的詩作。